好，切换画面。好，那认知服务哈，就是所谓的人工智慧的部分了哈。那它呢，你一切换到人工智慧这边的时候，它会发现它是灰阶的。灰阶就是因为它是要取用网络上的服务，那所以它需要你登录哈，登录。那这边登录呢，很简单了哈，你就是随便申请一下，用点准先申请一下，就直接过哈。所以你就点一下你的这个人头这里登录这边，然后把你的你第一次要注册，然后第一次注册，然后直接把电子邮件打进去。好，然后其实他就直接就过了啦，也没有什么，哎，第一次注册你还是要设定密码的哈。啊，注册完之后就是电子邮件密码打进去就好，他也没有什么收认证信，都没有，都不用，所以很快哈。好，所以你要记得要登录，登录才能用哈，登录才能用。那这里面哈，因为跟网络都有关系，所以你的网络要务必要畅通哈。那我们就做两个简单的练习哦，就是啊，对，你们也不能做练习，就看我示范就好。好，那这边有一个检测人脸年龄哈，啊，那所以人脸年龄的结果会显示在这边嘛哈，所以我就一样了哈。惯例，刚开始的时候我就检测人脸的年龄，然后呢就直接把外观，好，用外观把它说出来。那当我按执行的时候，它会出现那个网络摄影机。好，然后30岁，你看变年轻了多好。好，那所以它就是用这个辨识的网络摄影机，然后去检查你的年龄，送到网络上去跟微软的那个认知服务做比对，然后出现你的年龄这样。好，所以它会一直侦测，一直侦测。那。所以这是人脸辨识的部分，啊，不过那个气色好不好，它还会变哦。哎，对对对对对，哎，所以不是每次都会一样。哎，变年轻了，你看。所以这个哈很容易拿来，我要去卖 SK2 的时候，就是先臭脸让它变老一点 ，SK2 涂上去再变年轻一点。马上就有广告效果。好，所以这个是那个人脸辨识的哈。好，那另外一个就是那个情绪辨识哈的人脸情绪。好，所以我用一样的东西哈。好，那不过他把那个情绪哈，把它分成，他每一个都分开，所以你可以看到他这个情绪里面有好几种。因为它会去辨识，比如说高兴的值是多少，啊，如果你是测平静，它会测试平静的值是多少，那所以呢，它出来是一个数字，好，它出来是一个数字，哈，比如说我检测人脸情绪之后，然后我就去检就去讲那个高兴的程度是多少，好，那一样哈，按滤镜开始。他怎么？我的网络，手机网络是反应比较慢。好，这样是30了哈。好，哎，对，我刚忘记了，我把它拉下来，这个要放在里面，它才会每一秒去辨识了哈。刚刚是忘了，所以它只辨识一次。好，所以它每一秒都会辨识一次哦。85，你看，27，哈哈哈哈。这假笑他也分辨出来，好，所以他会出现那个数字哈，出现数字，好，那但是因为他是每一个分开测的，每一个分开测的，所以如果你今天希望测试的结果，他告诉你说我现在是高兴的，那你就要每一个都去测，啊，测完之后你挑数字最高的那一个，然后你就说他是那一个情绪，这样了解我的意思哈。因为它是单向测的，好，所以这个部分就是有网络摄影机的老师就可以试一下。
好，这些就可以混合到刚刚之前 Switch 2的那些程式去使用，混合到那些其他的积木去做使用辨识了。